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大家好，我是赖在舌头。今天有个车友过来装氛围灯，顺便让我看一下它后备箱这里的异响。然后我这里垂下来之后，我觉得应该是在这个地方可能性比较大一点。就是开一些颠簸路段的时候就会有一些异响，平时开是没什么问题的。没有拆过的车的话，就从中间开始拆，因为中间这里缝隙是比较大的，一定要慢慢的拔下来。然后开左边。好，就是这个长条这里的我们发现有一个这个卡子是掉进去的。对，就有点尴尬，异响应该是从这个卡子这里出来的。我们看看怎么把这个拿出来。我们拿这个剪刀这样子插进去了，把它这样子扭出来。就是卡子掉进去之后呢，我们就是这样的把它插进去，插进去之后再这样把它给夹出来，放出来就好了。这卡子就是把它装回去就好了。来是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排查之后，我发现就是这一个支撑柱这里，因为它这里也是塑料卡扣的，是直接跟车漆接触的，所以异响就是来自于这个地方。陡一点的话，上面也是。其他地方都是没有异响的，就是这里最容易出异响。这一整个地方。好，接下来有请我们万能的海绵条出来，把这里掰开来，夹住。好了，在下一个地方。我现在就是把每一个接触的地方都把海绵条给垫上了，这样的话，这样子摇就没有任何异响了。然后我们在这里，再这样捏一下啊，这样子异响就没有了，完全没有了。OK。